你这是在干嘛呢？摘橘子呀。这是你家的橘子吗？不是。那你这是叫偷啊？这是我邻居家的，我口渴了，摘了一个，不叫偷。你心情都累晕了，不想干了，下班休息吧。听我说谢谢你，我要你温暖的身体。眼睛可是要你世界貌美，我要谢谢你，我要你温暖的身体。原来我们在我服但是没关系，天气这么热，能很快就会熟的。天无天我爱月圆，今年天还太阳。这是秘密哟、哦、不能告诉他们哟。哎呦我的妈，他喜欢你，可以见的，他经常偷偷的看你。阿姨，你觉得我爸怎么样？你爸就是个油腻男，是加油不会腻的意思吗？你爸就是个大直男，是大叔正确的意思吧。好了，别打扰阿姨干活了，我们要下班准备去找房子了。是哥哥来了，房子太小了吗？是，我都找了好几平了，想找一个配套更方便的房，但可以的都太贵了。一旦搞定多省心。那挺好，我等一下我去看看。阿姨你人太好了，要是你能猜出这是什么水果，我就是你女儿了。这孩子瞎说什么呢，快走了。老板娘，我今天给你过生日，你高兴吗？很高兴啊。老板娘生日快乐，我也喜欢你。蛋糕蛋糕。不要那么大，小一点，小一点。我是兔兔起淘气，面对世界很好奇，我有问题数不清，不去顾及猫不停，我急急破土瓦里做英雄，我急。小宝贝快快睡。
明天去跟爸爸拿瓶啤酒。好。不是我鞋吗？你要你就在这里吗？又在这里吗？这是我的。弟弟来了没？来了。回来。嗯。谁送他来的？奶奶一起来的。是哥哥弟弟来的。嗯，你哥哥这么厉害啊。好了，就一下，红烧一下。他是谁呀？他谁呀？你是谁呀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拜拜。拜拜哦，你很乖的哦。我姐姐心头呢？拿给爸爸。你买的什么东西？姐姐问的牛奶的，还有哥哥的。啊，这个给你。太热了，给阿姨打下扇呗。这不是我妈妈，谁能给你打扇呀？阿姨有冰糕呀。好吃。好凉快，好凉快，你进打。还热不热呀？热。你好乖哦。冰冰冰。姨爷奶奶，你们睡了吗？你们要是没睡，就叫蚊子过来亲你喽。嗨，再打个工业机。好，好了。叫师傅进这个啊。好。请你帮我去拿下货。还要不要讨厌我？不讨厌。我不讨厌我吗？是呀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我就不跟你玩玩了。你今天表现不好。不玩，不玩就不玩。他哭，他生气。再一个，一、二、三，耶！茄子，你会不会包茄子啊？这么小气。我在这里请你吃碗。好，真的。吃碗。就是刚才你哭的，哭的声音，那个声音大，这个声音太小，听不到。高黑你，吃素。听不到。全场接我的亲，全场接我的亲。师傅，椰子皮给我。你还亲人不亲人了？亲了。咦，你在这画什么呀？画小白兔。你别笑。